头头还能剪草啊！今天这么大风。哦呦哦呦，原来是那个树倒了，对面的树倒，哎，这个树也掉下来了。现在是早上8点钟，我刚刚看到手机说今天的那个还是长风警报，应该是那个风超级大的，之后很多树都已经掉下来了。我看新闻的时候发现有很多地方都着火了。等一下9点半不底还有一个 PT 的课，头头还说要不要不去，但是距离家里就几分钟，所以我觉得还是去吧。头头好像没有风了，你看树都不动了。一动都不动了。我们在外面呢，以为风会很大，但是好像现在一点风都没有了，应该是过去了吧？头头，看样子是。对啊，那还能带不底去户外玩吗？等一会儿。你要看理疗师，你开心吗？哦，不开心。刚刚我们去看完那个大运动的理疗师，就是挺好的吧，整个过程。还行，但是李老师说了，他大概还有5个月，我们还有5个月的时间，要让他做，要让走得很好。5个月就是他差不多2岁，就是他2岁了吧？他就是要会爬楼梯，就是扶着爬楼梯，会跑步，还有什么？他会踢球，还是会踢球，所以我们感觉挺难的。对，感觉挺多点让他练习现在，所以我们他跟我们说要去一些公园啊什么的。他牵着我的，没有用力的。他需要用力没问题。臭屁屁，走。理疗师今天还说了一下，怎么可以让小朋友提高一下专注力，少给小朋友看那个电子荧幕，还有跟他玩游戏就是有开始有结束，就是说，譬如看一本书，你要看完这本书，直到把这本书放回原位置，就是要把这个完整性做到，这个也是对我们的一个考验，因为我们就是常常都是依着他不想看了，我们就直接就不看了，这样，所以对我们也是一个挑战。今天中午我没做饭，我偷偷做饭了，他做了酸菜鱼，好像很好吃，好好吃。八姐，你醒了，八姐？你指啥，八姐？八姐，你醒了？
好帅那个。哎，不能弄坏的哦。嗯。哇，风好大啊，弟弟。风大了吗？没法摆可能。风太大了会被巴迪吹走的呀。对，小巴蒂。风太大了，被巴迪吹走了一会儿。风中凌乱。看垃圾桶都吹跑了。对呀。是什么？哇！弟弟看，它是鸭鸭。丫丫，丫丫，你都怕吗？弟弟。好了，刚刚那个垃圾桶都冲我们飞过来了，现在在树店还是感觉比较安全。不，你看，你转自己。你看，这是毛毛虫专区。我们在家里也有一本毛毛虫的书，是巴迪的极爱。你看，他现在还挺喜欢的。你看，还一直在拿着玩。我们又避开了一节，现在又没风了。本来还想多转一会的，但是风太大，我们还是先走了。现在风太大了，我们还是找一个室内的地方转一转。走到哪儿摇到哪儿啊？对啊，走到哪儿摇到哪儿。